大白羊，大家好，我是谢金颖，我是来自台东的卑南族。我在去年呢，在台东打造了马勒法婚礼顾问有限公司。马勒法在排湾族的母语呢，有这个欢乐跟喜悦的意思。那这次金颖非常的荣幸，而且非常的高兴，能参与第一届的 IWE 的这样的一个创业工作坊。我在这个期间，我学到了如何写出一个非常棒的一个企划案之外呢，我也结交了很多来自台湾其他的原住民的女性创业家。那我们大家志同道合，一起往前走，也为我的创业之路注入了满满的正能量哦。然后我是黄银星，我来自台东的阿美族。我在两年前种下梦想的种子，希望可以带着家常味传递出台湾多元饮食文化的美好。很开心能参加第一届百合新创学程，我学习到如何制定完善的商业模式，更认识许多有想法、有执行力的女性创业家，为我充好了电，让创业的路上并不孤单。大家好，我是台虎精酿的首席酿酒师 Winnie， 我也是第一届的百合绽放新创学程的其中一位讲师。其实酿酒不是大家想象的这么的浪漫，其实不一样的产业都会有不一样困难的地方。我相信每个学员经由百合绽放的分享课程，可以让大家得到更多更多的相关资讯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参加更多百合绽放相关的课程。努力加油！